老虎吃牛肉还卡嗓子眼，这小狗直接生吞了。今天吃半片鸭、火鸡胸、牛腱子、西兰花、干冻、南瓜冻、菠菜冻、芋泥冻，吃吧。No，哎，吐！你还吃？你啊！No，你张嘴！はい。よっ。3、2、1。
9，106。家伙，大风车卖洗碗，给我皮解满上，先来一层兔肉打个地基。哦，再铺一层满满的雪花牛肉，还让这个大风车牢牢压着。搞点骨骼摆摆盘，奶香奶香的雪花牛肉，再来点。别光吃肉蔬菜也要安排上，还不够再来一点混合冻干蔬菜，优质蛋白加维生素，这不妥妥减脂餐？东东也来一个。饭后水果吃点红树莓。不要着急，小狗的惠灵顿牛排。不要着急。羊奶饼干装饰下，最后搞一颗鱼油，完美搭配的一顿饭。2、1。嘴巴开始上班了。目前只吃表面的，进展还算顺利。没嚼碎直接生欢。可有点太高了，不太好发挥。我以为给皮姐放到地板吃，估计会快一些。精彩的来了！大风车开始转呀转呀转，接下来开启 1.5 倍速观看。舌头碰到肉了，就是吃不进嘴里。这玩意到底谁发明的？皮姐吃了整整6分钟才到这次进度。大家坐好，我帮你坐好。暴躁的老母亲都看不下去了。别动。等一下啊！过来。下次不要在评论区出主意为难皮姐了，我感觉你们是冲着我来的。突然发现我这脾气比皮姐暴，耐心还比皮姐差。要是我老公给我安排个慢食碗，让我吃饭头都给他打爆。终于吃完了，今天的嘴巴运动量是真的大，吃个饭都把皮姐吃透神了。吃吧。
当老爸和老妈同时伸手喂皮姐，你猜他会先吃谁的？童子鸡、鸡小胸、牛腱、鹿腿肉、雪花牛肉、甜椒、干豆、小饼干、西兰花、西芹、蛋黄栗、鱼油。3、2、1。吃这个呢？对，2个也是。当皮姐用慢食碗吃不到肉，居然会动脑子使唤人了。刚想吐槽皮姐的脾气好急，坐好，坐好，但想了想，好坐这边来，像是我的问题，坐这边来，坐好，定住。因为连我的娃都是急脾气。哎，好，终于开始配餐了，先上点兔肉。今天红肉吃牛上脑，水果来颗猕猴桃，甜果也来点，切片的、切粒的都安排上摆盘。来个大元宝，小狗最爱的干豆，狗爪饼干，最后撒点蛋黄栗结束。3、补头补脑的小皮准备吃饭。吃吧，自己吃，自己吃。
提小猪祝大家蛇年大吉，身体健康，胃口好。毛多好。牛上脑，牛百件，紫甘蓝，三文鱼，牛喉管，牛铃，草莓，猕猴桃，干冻，小饼干。有。当小狗第一次吃东北冻梨， 1。3、2、1。当斯文小狗也用慢食碗吃饭，它居然先塞点不爱吃的兔肉，再搞几块雪花牛肉，羊排来一个。
鸭脑壳、苹果、南瓜冻、玫瑰饺子、猕猴桃、小饼干、干冻。3、2、5、1.5、1。
小狗今天吃什么？